人在遇到困境的时候有两种选择，一种是自暴自弃自生自灭，另一种就是发愤图强绝地重生。秦国从春秋时代穆公称霸后便逐渐沉寂下来，到秦献公继位之前更是经历四代动乱，频繁内斗消耗了秦国多年积累起来的国力，秦国发展受到极大影响。秦献公继位后在军事上面接连获得几次对外战争的胜利，极大鼓足了秦人的士气，但也让本来就经济上捉襟见肘的秦国陷入崩溃的边缘。光靠战争和一腔热血是解决不了秦国多年遗留下来的国力贫弱问题的。秦献公的一辈子都在厮杀，但是到了生命的最后时刻，他意识到这解决不了秦国的问题，但是他已经老了，命不久矣，只能把这个重担交给儿子去完成了。秦国秦献公去世以后，其子嬴渠梁继位为秦孝公。秦孝公继位的时候已经21岁了，他清楚地意识到秦国面临的是生存问题。此刻秦国的内外部环境都很不利，从外部环境来讲，这时候黄河崤山以东有6个强国，淮河泗水流域有10几个小国林立，楚国魏国和秦国接壤，魏国修筑有一道长城，从郑县沿着洛水直到上郡，楚国自汉中向南占有8郡黔中等地，各位都把秦国当作未开化的蛮夷之邦予以鄙视，不准秦参加中原各诸侯国的会议盟誓。从内部环境来看，秦国无法久矣，国内保守贵族势力控制了国家大部分权力，秦军的权力受到极大制约，同时多年征战让秦人生活困苦，大多数人战而无功，战而无爵，缺乏为国家而战的战力。目睹这种情况，秦孝公决心发愤图强，整顿国家，修明政治，让秦国强大起来。秦国已经到了不变不行、不改既亡的危险境地了。守城不围，自己会很放松，但于国却没有好处；进取，自己会经历百般辛苦，但国家可以获得长治久安。面对选择，秦孝公选择了后者，选择了一条最为艰辛的路。想改变，就要知道目前的问题在哪儿，找到关键，确定改什么变什么，不然就是欺世盗名的假道学。秦孝公是要做实事的，因此他首先分析了秦国当前最需要解决的问题是什么。通过分析秦国当前的情况，秦孝公意识到秦国现在最缺少的是人才，因为秦国贫弱，天下有才能的人都不屑于入秦，于是颁布了著名的求贤令，向东方各国征求人才。这份求贤令文字不多，行文也不华美，但是在魏国的中庶子商鞅来看，却是500年来的雄文。因为文中不仅承认了秦国国君的无能，也提出了秦孝公自己的主张，将他公诸于众，不开空头支票，天下人都可以监督于自己。从中可以看到秦孝公变法图强的决心和勇气。昔我缪公自其庸之间修德行武，东平晋乱，以和为界，西霸戎狄，广地千里，天子治国，诸侯必贺，为后世开业，甚光美。惠王者立造简功，出资之不宁，国家内忧，魏皇外事，三晋攻夺我先君河西地，诸侯悲秦，宠莫大焉，献公即位，镇抚边境，喜至溧阳，且欲东伐，赴缪公之故地，修缪公之政令，寡人思念先君之意，长痛于心，宾客群臣有能出奇迹强秦者，吾且尊官与之分土，史记秦本纪。求贤令第一部分回忆了秦国秦穆公时期建立的霸业，第二部分则说了秦国四任君主的昏庸无能，导致秦国国力大损，为诸侯所不齿。第三部分说秦献公继位后励精图治，为企图恢复秦国往日的霸业做出不懈努力。在文章的最后一部分，秦孝公写出了自己继承秦王之位后诚惶诚恐，生怕国家不能发展，辜负先王的重托，成为秦国的罪人。秦孝公虽然有变法图强的决心，身边却没有像名相百里奚一样的贤臣，因此颁布了这份求贤檄文，渴望能够得到辅佐自己达成目标的有志之士、有为之人，给予其封疆裂土、高官厚禄都在所不惜。因为有了秦孝公这样的英君，才能吸引来商鞅这种百年难遇的变法强臣。秦孝公的这份诚心打动了当时在魏国不得志的商鞅。商鞅西行入秦，在见秦孝公之前，商鞅先找到秦孝公的宠臣景监，要想说服一个大人物，首先让这个大人物身边的信任之人能认同自己，这一点十分重要。通过和景监的攀谈，商鞅获取了景监的信任，
景监也决定将这位大才引荐给秦孝公。商鞅见到秦孝公后，采用先抑后扬的办法，先给秦孝公谈王道、谈霸道，搞得秦孝公昏昏欲睡。秦孝公斥责景监，问他为什么将庸才引荐给自己，白白浪费自己的宝贵时间。孝公既见未央，与世良久，孝公时时睡，弗听罢。而孝公怒景监曰：“子之克望人耳，安足用也？”《史记·商君列传》。直到这个时候，商鞅才最终提出自己的富国强军之策。秦孝公听得津津有味，两人秉烛长谈，竟然几天几夜都没有终止。变法的阻力是巨大的，老氏族的代表人物甘龙和杜挚极力反对变法。于是秦孝公在王宫组织了一次论辩，让商鞅和守旧势力展开论战，说明秦国到底需不需要变法。表面上是想让商鞅将甘龙杜挚说得哑口无言，但实际上双方却是平分秋色。变法与不变法要根据具体的国情而定，并不是一定就要变法，变法怎么变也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但通过这次论辩，秦孝公进一步确立自己变法的决心。因为无论甘龙杜挚也罢，商鞅也好，真正决定变法或不变法的关键在于秦孝公。这次论辩的实质是秦孝公让商鞅给自己一个必须变法的理由，来坚定自己变法的决心。很多人提到商鞅变法，总是说商鞅是变法的主导者，而实际上商鞅不过是变法的策划和执行者罢了。变法的决心要秦孝公来下，变法中的阻力需要秦孝公解决。商鞅的职责是制定法律的细则，并负责严格的执行。在遇到阻力和困难的时候，尤其是面对太子犯法的时候，只能由秦孝公亲自出面。没有君主的支持，变法便不可能成功。变法成功了，最大的受益者是秦国；变法失败了，最大的遭殃者则是秦孝公。鞅曰：“法之不行，自于贵戚。君必欲行法，先于太子。太子不可情，情其父师。”《史记·秦本纪》。作为主导和决策者，秦孝公是当之无愧的王者，但在具体问题的处理上却不是他的强项，而这是精于刑民之学的商鞅的强项。因此在太子犯罪的问题上，商鞅负责提出一个最为合理的解决方案，秦孝公则是决定是否按这个方案去做。对魏国发动河西之战，真正的价值并不在于重新获得河西之地，而在于通过这次战争培养了新势力，为秦法传承不绝创造了条件。提到秦国和魏国的河西之争，大多数人的关注点是秦国锤炼的新军，毕竟这次战斗的战果太辉煌了。吴起为魏国打造的魏武卒曾创造过以五万击破秦军500,000之众的辉煌，而商鞅和秦相公锤炼着秦国新军，却在河西之战中击败魏武卒，打破其不败的神话，扭转秦军的颓势，令秦人为之一振。对于这件事，人们谈的最多的是商鞅不仅是法家也是兵家，他在改革上有很大作为，在军事上也同样有很杰出的表现。也有人会议论商鞅不讲信用，利用欺诈的手段欺骗魏国主将公子昂，获得这场战争的不义之胜。但实际上这都不是问题的关键，河西之战的意义在于培养了一批秦法坚定的支持者和捍卫者。因为按照秦法，立有军功就可以获得爵位，一大批年轻人通过杀敌立功实现逆袭，进入贵族阶层，从而对秦的老氏族构成了巨大的挑战和威胁。这个阶层获得权力或者命运的改变依靠的是秦法，因此他们是秦法最坚定的支持者和捍卫者。秦孝公和商鞅都清楚，光靠他们无法让秦法得以传承，继任的君主也没办法保证秦法继续推行。真正要让秦法成为不变之法，唯一的方法就是让所有秦法的受益者成为秦国的当权者，这样才能保证秦法传而不绝，延而不断。如果说的艺术一点，融入秦人的血肉和思想，成为秦人生命中的一部分。商鞅之死是秦孝公为保证秦法继续推行，成为秦国不变之法的最后一招。秦国变法3年有成，在这3年期间，商鞅出入宫闱都有卫士守护，面对指责他义无反顾，但这勇气和无畏的背后是秦孝公坚定的支持和对反对势力的压制。变法的实质是改变旧的权力格局，进行重新的利益分配。这种事情没有国君的权力支持和绝对信任，是不可能实行的。作为既得利益者，没有人会主动放弃自己的一切，但因为他们已经拥有很多，因此就缺少进取的动力，这对于国家来讲是极为不利的。甘龙杜挚作为代表，不仅仅是为了维护自己的利益，更是为了维护整个老氏族的利益。
对于他们来讲，秦国的新生就是他们的末日，他们自然要极力反对。但在秦孝公执政的时候，对以甘龙杜志为代表的老氏族只是采取了压制，并没有做到赶尽杀绝。因为时机未到，新生势力还不足以彻底取代老氏族，换血的工作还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彻底完成，这些秦孝公是清楚的。因此秦孝公在生命的最后时刻，对于商鞅所面临的处境也是洞若观火的。即孝公族太子立宗室多怨鞅，鞅王因以为反，而族车裂以寻秦国，史记秦本纪。但商君死秦法不可废，商鞅的死是彻底铲除守旧势力的关键一步棋。与其说商鞅护法的伟大，不如说是秦孝公早有安排。他的安排不是如何保护商鞅，而是如何利用商鞅之死彻底扳倒守旧势力，完成秦国的蜕变，实现自己大出东方的夙愿。秦孝公没有失望，他的继任者秦惠文王完成了秦一统天下的第二步，秦成为影响战国局势的举足轻重的力量。因此在讨论商鞅变法的时候，不要忘记站在商鞅背后的秦孝公。所谓支持也不是口头说说而已，而是采取雷厉风行的态度，铁腕护法的手段，不达目标誓不罢休的决心，干一场颠覆旧秩序创造新国家的事业。